那么房车和房车在一块儿嘛，就好一点。大家都是做饭的，就不好说。哎，这个地方好。我们现在呢，已经来到了微山湖景区的门口的一个1号停车场。咱们今天就在这里驻车露营。我们车上的这个肉啊，什么菜都有。吃完以后，我们再到岛上去看，叫微山岛啊。直接坐船的。直接坐船是吧？这个意思到微山岛的。到岛上去，到微山岛的，进去还要票呗？就是你进岛不要那个。哦，是一个镇，哦，镇里面还有一些分景点。哎，对，它是一个镇。我还以为一上岛就要收这个，不一样。不是的，咱进岛不收费的，因为岛上有景区收费的。我们就坐船吧。杨明志，你在这边拿。联票。我说2张吗？2个人吗？2张是吗？啊，2张。2个票数2个。我们吓我一跳，原来是可以2个人可以打1张票的。哦。这上面有2张。啊，上面有数量的，对，写。哦，我们一块连着过就好了啊。对，这是往返的船票。好嘞。好，通过，顺利通过。这是我们旅行来这么长时间，第一次进景区哈，买门票，在这边，在这里。好。五香古色的。好，我坐这吧，来。哎，你瞧这个多喜庆的这个座椅啊，红红的。不过水倒是真不清。啊，那边回来了一艘船。我们看看船的左边。哇，这水面好大，中间真的是有好大一片。我们到了，把我们的马甲脱下来，就是这样。上车。上岸了，哇，好稳当啊！你看，这有一个火车头，微山湖号。我们是从这里开始，一直到这个微山岛上。我们一上来就看到这个地方，你看是一个商业中心这样的。哦，3号码头宣传街。看看这边，这些商铺。瑜伽民俗馆。这一看是新修的，都是新修的。三仙。哦。3贤山庄，哇，都是这样的商铺。感觉好像少点烟火气似的啊。冷飕飕的一个景区。收门票的景点。哦，叫瑜伽民俗馆。人去楼空。宾馆。走到这街道上，你无法想象这是一个水乡啊。这跟普通的这个就内陆的那些小镇差不多。到微山岛最大的收获就是发现了一盆盛开的金桂花哈，好香啊！还不错。看这个铺面啊，我突然想到，我好像到这上面来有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要做，买鸡蛋。我觉得可能是说，觉得还有点意思啊，我就买了几个鸡蛋，看这边有没有。这有一个综合商店，问一下吧，他没有，看有没有别的地方有买鸡蛋的地方。老板有没有鸡蛋？就生鸡蛋有没有卖的？没有。啊，这附近有没有？我想没卖的。哦，我想买几个鸡蛋，都没有啊，咱这里面没有那种生鲜超市。市场上有卖的。哦，但是时间。市场现在下鸡了，
他们都回家。哦，早上才有。哦，早上有。哦，那你们平时要是说这个时候想吃鸡蛋怎么办呀？那早上买好刚去吃。哦。每天都习惯了都是那样的。哦，谢谢啊。咱岛上生活方便吗？啊？咱这岛上生活方便吗？方便，住惯了都一样。哦。哎，我看了吧，就是咱这个岛不是四周都是水吧？哦。以前按理说是不是，就是做渔民，就是打鱼养鱼比较多哈？以前是这样的吧？现在呢还是这样吗？现在这个还种地打工。种地打工开这样的铺子。哎，对。是吧？对。就是现在打鱼养鱼的多不多了？打鱼养鱼的不多了。不多了。哦，改行了都。哦，改行了。哦，我们因为我第一次来，我想看一下咱们水乡的那种，就是特色。结果来了，好像跟内陆差不多哈。差不多。对，差不多。这现在还没有就是那种渔村吗？一点儿没有了吗？渔村一点儿都没有了吗？没有吧。完全没有了。啊，谢谢啊，我了解一下。想买个鸡蛋买不成，我们现在就往古槐方向去走，看那个古槐到底有多少年了啊？很小了，小岛。对。往那个林里去了。刚才呢，想说去那个几个点，什么古槐，还有什么波浪湾看，好像一看是那个距离，1.9公里，接近2公里。我一想，刚刚问了那个就是店老板，他说这里没有渔村了，没有渔民了，想看看就是咱微山湖这些老居民啊，他是那种生活气息，就是看到这些店铺了，还有他们就是种地，然后打工，就是这样的。我这样我就没有信心再走了，算了，我们往回走吧。微山岛我们算游览完了，就是总的来说呢，就是一个就是其实和我们内陆的那些小镇没有什么差别，所以我们就准备回去了。30块钱就相当于就是我们坐船观光吧，看一下微山湖上的芦苇荡，还有一汪这个湖水啊。好了，咱们这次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请关个注，点个赞，咱们下期见。我们今天来微山岛哈，坐了2种船，去的时候坐游